全国政协委员、中国疾病预防控制中心主任王宇今天在政协医疗卫生界会场直言，部分国产疫苗质量不达标，严重影响预防疾病的效果。据王宇委员介绍，我国目前应用的疫苗绝大部分都是由国家按照计划免疫的要求，由政府出资为需要人群进行免疫接种的纯公益性的产品。但是一些疫苗生产企业工艺技术已经落后，又缺乏资金和条件去改进，而监管部门也缺少对这些疫苗大规模上市后的系统评价。有些疫苗的质量在大规模人群使用中完全达不到我们现在需要的这个质量标准，但是所需要所使用的这些产品的确是这个质量档次差得很多，严重地影响了这个预防疾病和工作的效果。